工作累了休息一下，不少人就是拿起手机或者打开电视，觉得让大脑可以放松，好像看起来让心情可以得到舒压。其实长时间累积下来，会让你的大脑老化，而且记忆力也会越来越差。就是说，如果我们的感官已经被超爆了，就是说它已经 over 了，就是过量了，那其实你甚至把这些东西停下来都是一种休息。但是有时候短影它其实是一再的轰炸嘛，但是轰炸其实就刚刚讲，它是一个注意力的一个粘着，然后也是会消耗，所以你基本上是一直离不开，你注意力一直没办法补充，所以它是一直不断消耗你注意力。对，所以这种方式说是一种休息，其实同时也是一种消耗了。因为根据研究团队的实验发现，当你在看电视的时候，大脑其实只用到了听跟看的功能，其他部位的血液循环就会降低，尤其思考功能会受到抑制。虽然你是在放松没有错，但是时间一久，大脑皮质的发展就会出现恶化。电视手机让人不用思考，更是现在新一代年轻父母们视为育儿神器，瞬间让孩子们安静。但是看着看着，长期下来，恐怕不仅是小孩，成年人也会出现智力还有情绪问题。根据研究，我们从20岁到80岁，大脑的重量大约会减少 5% 到 7%， 血流量也会减少，你越是不用它，就会造成萎缩、记忆力减退，甚至是认知障碍。以前说长辈说啊，那这个年轻人都沉迷网络，沉迷于手机。那但现在，其实我们长辈也蛮多，很多时候没事的时候都在滑手机。那我觉得这个就代表他这个媒体本身，就是媒介本身，其实是很强大的啦，就是并没有真正说年纪之分。啊，当然如果说长辈他有一些其他的活动，比如说体能活动，其实对健康也是蛮重要。对，所以如果说几乎没有在外出活动，然后所有的社交什么都是被一个手机满足的话，事实上有一些本来能够发挥或是能够维持的能力，事实上是可能会影响，甚至包括体力会下降。因此关掉电视放下手机之外，其实透过训练也能做到避免记忆力衰退。比方说25克就听起来很像二胡嘛，对不对？对，那62的话就是很像那个牛耳朵。对，所以你其实就可以把这两个东西把它做一个连接。比方你就可以这样想，二胡嘛，好，然后62是牛耳朵，所以二胡正在拉出那个二胡的声音，因为它自己会有自己的这个图像的连接，它在发挥它创造力的时候，它就可以很灵活、很弹性的去运用，效率会比较快。对，那主要是针对这个部分，我们的大脑会去活用各个不同的区块。它有一部分可以用口诀，但是比较好的概念是要很有系统化。利用图像记忆、数字记忆都是一般锻炼大脑的方式。其实看书也能活化思考逻辑，因为影像你不会去思考刚刚看到的画面，但阅读文字你就会被迫停下来思考，用想象力来填补文字空隙的画面，那就会运用到大脑主掌的思考地方。其实有一个饮食叫麦德饮食，那这麦德饮食它其实就是研究已经发现它是可以减缓认知功能的衰退，就是减缓它的速度，然后跟就是维持记忆力，那甚至包含就是一些慢性疾病，其实就是一个植物性食物为主啦，维持一个均衡的饮食，还有就是身体的活动啦，一个运动的习惯。那不好的习惯就例如说像是一些抽烟啊、喝酒啊，这些都是要避免的。或是靠饮食也能增强记忆，一直以来都提倡吃原型食物，麦德饮食也能延缓认知功能的退化，绿色蔬菜可以抗氧化，莓果类水果延缓老化，低脂白肉就是常听到的 Omega-3 DHA 都能够有助于大脑运作，但这些还是得靠自己做起，毕竟想放松舒压，记得要放下手机。 TVBS 新闻李亚南、谢伦台北采访报道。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